就跟嘉庆讲好了。好，对啊，好，嘉庆我跟你讲，你知道 New Thing 最近呢发展非常非常的好，对啊，好，那也是为什么一直想找来合作的原因，对啊，那我给你看一些资料这样。那你知道你有听过 AgeLock 吗？好像有对。你知道啊，这个 AgeLock 它是目前New Thing掌握最新的基因技术，而且啊，它是拥有全球的独家的专利，非常非常厉害哦。好，那给你看一个东西，你知道这是 New Thing 最近几年的发展，你知道因为这个 AgeLock 啊，是我们在2008年呢，它的营业额是处于一个快速成长的阶段，快速成长阶段。那这个东西啊，你知道它是用在几个地方？好，那你知道 AgeLock 它在2012年的时候，还有受过 Discovery 专访，对，而且你知道它专访什么吗？你知道他讲的东西就是人类基因解码，对啊，那你知道那时候 Discovery 来报道的时候，他是报道全球最新的人类的基因技术，那在里面呢、就是一些包括抗老啊、保养保健啊，全部都是在专访 New Thing 的科研团队。换句话说，这个东西是目前 New Thing 最新在人类基因应用上最新的一个基因技术。那它有用在什么？你知道吗？它有用在那个抗老，然后还有减重，还有雕塑。所以你会发现呢，因为这个基因技术啊，你可以掌握几个市场。那第一个讲的就是这个抗老市场，对吧？嘉欣，你觉得抗老市场大不大？超大。超大，对不对？你会发现呢，不管你有钱或是没钱呢，你是不是都想要变年轻、变健康？对吧？你知道台湾光医美市场就超过了1000亿台币，1000亿台币。所以你会发现呢，你现在掌握就是透过基因去让你的身体可以恢复年轻这样一个基因技术，对吧？所以它市场非常非常大。那另外一个讲的就是减重市场，你会发现减重市场超大，不管你胖的、瘦的啊，男生女生啊，不管年纪啊，他都想要变瘦，都想要追求很好的身材，对吧？那你知道，尤其是在大中华区啊，你知道到2015年啊，光大中华区的减重市场就达到1200亿美元，你会发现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恐怖的哦。而且重点是，你会发现，如果假设你现在拥有这么好的趋势，有好的这样的技术，可是你要进入大中华，就是中国市场，其实非常非常不容易的，对吧？可你知道 New Thing 啊，它就是因为在 AgeLock 的技术，它有全球独家专利，所以它可以去保护你这样的东西在进入中国大陆是有非常非常好的独占市场，所以这个市场是整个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你会发现呢，通过跟 New Thing 合作啊，你可以掌握什么？你就掌握刚才讲就是这个 AgeLock 独家的基因技术的一个代理权。那你知道这个 AgeLock 的品牌，其实在市面上已经超过10亿美元，因为它的市值、它的那个口碑，还有它的整个产品线的研发，其实非常非常威力非常非常大的。那你知道，你透过跟 New Thing 合作，你可以掌握这样一个产品代理权。那给你看一个东西，你知道你跟 New Thing 合作啊，有这样的基因的技术，然后有这样的一个趋势的产品，你知道可以做什么吗？在 New Thing 你可以创造自己的通路。那你知道什么是通路吗？比如说你要买 iPhone 的手机，你一定不会到工厂去买 iPhone 嘛，你一定会透过苹果专卖店，或者是可能去手机行、通讯行买。对啊，那你知道这就是通路，你知道这些市面上这些产品在流通的这个通路啊，也是目前就是资金最庞大的部分。那你知道透过跟 New Thing 合作，你就可以掌握这个，创造一个属于自己的通路。那给你看一个东西，你知道全台湾啊最大的通路商，你知道是谁吗？是谁？是谁？就是 7-Eleven。那我跟你讲 7-Eleven 威力有多大？你知道这个通路啊？你知道如果你今天卖茶叶蛋一天啊卖100颗，一颗蛋赚3块啊，你是可以赚300元，对啊。可是这个生意你会不会去做？基本上不会嘛，太难赚了，对不对？可以知道 Seven 啊，它透过全省4000家的分店，就是所谓的通路，你知道它光茶叶蛋啊，一个月可以净赚3600万。你可以想象，你就只是 Seven 只卖蛋而已哦，可因为它全省的这4000家的通路，所以你发现为什么通路非常非常重要？可你发现一般人根本不可能创造这样的通路，一般人根本不会创造这样的通路。那给你看一个东西啊，那你知道为什么 New Thing 可以让你创造属于自己的通路？你知道 New Thing 通路跟 Seven 通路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叫做倍增式的连锁通路。换句话说啊，如果假设你今天来代理 New Thing 产品啊，你只要去影响你身边的人，不管是你的亲朋好友或是你的亲戚，你会发现呢，这些人就会变成你旗下的分店、你的通路的店。那这些人会跟你做一样事情，就会去倍增你的通路。那这些倍增出来的东西啊，这些都可以成为一间分店。那我举一个实际的例子给你看。你知道，假设你今天来代理这些东西啊，透过你去影响身边5个人，基本上你找5个人想要就是掌握趋势啊，想赚钱啊，或者想要变年轻啊、变健康，
你会发现这5个人其实还蛮容易的，对不对？你知道透过5的倍增啊，你知道在 New Skin 啊，6代的通路啊都会算是你的。你知道从5个倍增下去就有大概2万件。假设我们保守估计啊，你开店成功几率只有1%，你会发现你在 New Skin 就可以让你创造月入100万，月入100万。那假设初期啊是半年到1年呢，至少都可以让自己创造20间以上的分店，你就可以掌握月入10万的收入。这就是 New Skin 让你创造通路的一个代价。那给你看这个东西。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富爸爸穷爸爸》这本书？应该有嘛。那你知道在 New Skin 创造出来的收入啊，跟你一般去上班的收入不太一样。你知道一般呢，你可以掌握的赚钱的方式大概有几个象限，就是这4个象限。那其实简单讲啊，就是 ESBI 的左边 E 跟 S 象限，其实就是所谓的雇员跟一般就是老板，就自己创业的老板，比如说你可能开店啊，开服饰店啊。那你会发现左边这些啊，不管是你上班也好，或是你自己开店的这个老板，你会发现只要你没有工作，或是你店没有开，你是就没有收入。所以他是用时间在换钱。那你知道右边的这两类的人啊，其实他们是在创造一个系统，就是所谓的企业主跟投资的人，他有一个系统，不管是投资的系统或是一个企业的系统，他可以透过这个系统帮你赚钱。所以你会发现呢，透过这样的方式啊，你可以掌握一个东西叫做所谓的永续性收入。那你知道我刚才讲的就是暂性收入，就是你上班也好，自己开店也好，你会发现呢，你只要没有做，你的收入就归零，所以你的努力是不能累积的。因为你知道在 New Skin 啊，或是在所谓的永续收入这边呢，你的努力是可以累积的。你只要一次性的努力把你的通路建立起来，你就发现你的收入是持续的。就像比如说像周杰伦啊，或者像哈利波特的作者一样，他一次性的努力是可以就是一辈子回收，一辈子回收。那你知道最重要的是什么？你知道吗？这个 HR 的商机啊，事实上啊，它只是刚开始而已。它整个产品线是一直布局到2020年。换句话说，接下来每2年公司就会推出一个非常厉害，而且是基因，而且是突破性的产品。那即将明年也会有一个下一个产品上市。给大家看一下，它用在就是我刚才讲的这几个市场，就是抗老，然后就是体重体型啊，就是减重啊，雕塑啊，甚至是接下来会有一些细胞修复再生的一个产品。所以发现整个市场的商机是非常大的。那举个就是最简单的那个例子给你看，你知道 New Skin 第一个10亿发出去奖金10亿啊，是花了大概12年的时间。其实你可以想象，就一间公司发出去10亿的，就是这个薪水，大概花了12年，其实算是非常快，对不对？你知道 New Skin 因为 HR 呢，我们最新的记录是发出去10亿奖金只花了12个月的时间，换句话说就是1年。换句话说，现在的基因这个趋势啊，跟之前比起来是有12倍以上的成长。所以现在其实是最佳的时机点，就是让你开始掌握这个趋势，掌握这个市场。那在 New Skin 啊，你的收入大概有多少？可以看这个。这个是 New Skin 2.0在 HR 上市之前，全球的平均收入。那你会发现呢，一开始我们都是以红宝为目标。那红宝简单讲就是月入10万嘛。其实你可以想一下，如果今天去上班，你要月入10万，就是年薪100万这个门槛，你要花多久时间？超难。是不是其实还蛮难的？比如说我自己当工程师，你可能要花5年到10年的时间，其实就非常快。那你知道在 New Skin 啊，你只要透过你啊去影响身边4到5个人，就可以成为 New Skin 的红宝，就可以创造月入10万的收入。那当然我相信这个东西一定也不能满足你嘛，因为来 New Skin 绝对不是只是赚10万块。因为你想看这么大的趋势，然后还有中国的市场，它绝对可以帮你创造更好的收入。那你知道 New Skin 的收入啊，我的目标就是蓝钻。你知道蓝钻在 New Skin 是月入100万，平均1个月是100万的收入。所以你会发现，但是我今天找你来合作啊，其实就是找你来做蓝钻。换句话说，来掌握这个通路，掌握中国市场，然后来让你1个月可以挑战月入100万的收入。你会发现，如果当你1个月100万，你会发现你几乎什么事都能做。对，你想做的事情，想要实现的梦想，都可以透过 New Skin 这个平台达到。因为在 New Skin 当你月入100万的时候，其实你的时间也几乎就是完完全可以掌握自己的收入。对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要找你来合作的原因。因为这个市场跟这个平台，绝对可以帮你创造完全不同的人生。对啊，所以我觉得一定要一起试试看。对啊，
所以我觉得就是这样，因为我觉得其实很想跟你分享，因为其实我觉得以你的能力啊，还有你的条件，投入这样的一个产业，然后跟我一起合作，绝对可以创造完全不一样的结果，对啊，所以一起来试试看吧。